第二天的5点55，换上了运动的衣服，准备在酒店里面做2套帕梅拉。然后因为我们的早餐是7点钟才开始，现在才是6点一刻，所以我还有45分钟的时间可以健身一下。OK， 2套帕姐做完了，我马上准备收拾一下，然后下楼去吃早餐。我不做有氧，因为我今天估计还要再走1天。我上面的衣服没换，下面直接换成了一条这样的短裤，上面套了一个这个外套。我不想再穿长裤了，我昨天穿长裤出门差点没把我热过去。好，准备去吃早饭了。谁懂啊，家人们！今天早上这个银河上面的云好漂亮，你们看这一块，真的在发光。我的早饭，这个是鸡肉肠，然后这个叫蒸虾米肠粉，我没有尝过，所以来试一下。然后这个是一碗牛奶燕麦，2个鸡蛋，然后1点白菜。我选了一个靠窗的地方。这个鸡肉肠还可以，来尝一尝这个蒸虾米肠粉。没什么味道。我刚刚回到酒店，然后我又换了身衣服，上面换成一个这样的背心了，因为我看今天有31度，巨热。然后把我头发编起来，昨天披头发没把我热死。把东西收拾一下吧，差不多我就准备出门了，因为我觉得今天我的行程还挺满的，我不敢浪费太多的时间。我要先坐这个55路车，坐4站。临出门前去前台换了一点零钱，坐公交车需要用的。Your one and only friend, I'm the one you see in front of the mirror. I know your vision's blurred, at least that's what I've heard. That is why I'm here to make you see clearer. Wouldn't it be nice taking my advice if I could talk? 我到了，然后第一站要先去那个大38牌坊。To myself, been trying hard to. 就很喜欢走在每一个城市的这种有特色的小胡同里，特别有意思。Help me help you stay the same. I'm living kinda rough these days. 我走到了大38牌坊，马上要往左拐。朋友们，我走到了，就是这个牌坊，就是大名鼎鼎的大38牌坊。牌坊对面的这个景色也很漂亮，五颜六色的房子跟曲里拐弯的小巷。我走到这个牌坊底下了，还是很漂亮的，整个一个牌坊。对面的景色也特别好看。我走到了这个牌坊的后面，后面有这种钢筋在固定它。后面这个角度可以让2栋建筑同框。我刚刚在周围转了一圈，因为我来的比较早，然后那些手信的店还有礼品店都没有开门。然后这个附近呢是有一个叫什么恋爱巷，还有一个玫瑰圣母堂的，我马上准备先去那2个地方看一看。Here we go again. Have a drink, my friend. Never been the one to. 他们都从这个角度开那个大牌坊，我也来打卡一下吧。下面准备去玫瑰圣母堂。我想问，这是哪个小姐姐的共享男友走丢了？玫瑰堂议事亭前地，都要往右走。我到了，家人们，是这种黄色的建筑，玫瑰圣母堂，在蓝天白云的映衬下，真的很漂亮。这个黄色。打卡，再往前走就是一个很开阔的广场，这边有很多很好看的建筑，然后这个地方就叫议事亭前地。
打完卡来买一点冰箱贴。我最后买了这3个，这是个钥匙串，2个冰箱贴，1个钥匙串。现在等这家阿公开门来买他们家的冰箱贴。啊，我想买个这个，这个真的好漂亮。这家的种类好多，然后这个阿姨在很积极的开店，我是他们家的第一个顾客。我找到这个了。我需要这2个吧。我真的买了好大一袋，刚刚那个阿姨说你买了这么多，跟批发的一样。我觉得我在大三巴的购物就先到这儿吧，马上快要吃中饭了，我准备去吃金美食。走过去11分钟，差不多等饭上来的12点，正好。家人们，我到了，现在的人一点都不多，我觉得我来的正是时候。我排上了，现在应该前面到3号还是4号了，我应该挺快的，我觉得。好，谢谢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回到酒店，现在是下午的1点半，我准备回来一下。一来呢，是因为我的手机实在是要没电了，我现在是在边充电边录像。我计划呢是等我充到50%的时候，我再出门。我今天下午的主要就是要去伦敦人、澳门人，还有那些不同的人的不同的地方。然后呢，我这次来还有目的就是我要吃到那个鸡蛋仔。所以我等到手机充完电之后呢，我就要先去买鸡蛋仔。买完鸡蛋仔之后，边吃鸡蛋仔边走路，走到伦敦人或者澳门人，反正下午就是这一条线过去。满血复活，再次出发，第一站泽贤记鸡蛋仔。到啦，泽贤记。我要一个葡挞蛋球仔。谢谢。好的。趁热吃，是脆的，好好吃。我现在在走路去威尼斯人的路上，大家都在往那个酒店里边走。这边就是一个大型的购物场所。我现在在沿着这条小河在往前面走。哦，我看到这个铁塔了。我现在下到这个酒店大堂了，这是那个巴黎人的酒店的大堂，装饰好漂亮，好豪华啊！路的这一侧是巴黎人，然后在另外一侧就是伦敦人啦。伦敦人的全貌大概就是这样，到晚上亮灯之后会很好看。伦敦人的酒店里边就是长这个样子的，跟刚刚那个巴黎的还是不一样的风格。永利皇宫就是正对我的那一栋金色的建筑，我走到了。我的天，缆车这么多人吗？1个小时，我觉得我可能排不到了。我终于快要排到了，我排了1个小时，可能都不止。我上来了，然后现在外面在下雨，疯狂下雨，还给我1个人上，我好开心啊！哦，好开心！我终于坐上缆车了，看到了伦敦人的灯。
来吧，家人们，来看一看晚上亮灯之后的3种人。巴黎人的铁塔灯也亮啦！铁塔这边是伦敦人的那个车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回到酒店了。我刚刚从那个威尼斯人那个地方坐的士回到这儿，因为我实在是走不回来了，没有劲儿了，我的腰快要断了。我现在已经到我的酒店了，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儿吧，明天见。